耶和华我上帝啊，我投靠你，求你救我脱离一切追赶我的人，将我救拔出来。恐惊因像狮仔囝撕裂我，甚至裂喙无人搭救。耶和华我的上帝啊，我若惊这个事若有罪孽伫我的手内，我若以恶报迄个甲我交好的人，连迄个无顾甲我为敌的，我也救了伊，就任凭受敌追赶我，直到地上，将我的性命踏伫地下，互我的荣耀归伫土粉。耶和华，求你伫怒中起来，挺身而立，抵挡我敌人的暴怒，求你为我兴起。你已经明定施行审判，愿众民的花围绕你，愿你对其上归伫官位。耶和华向众民施行审判，耶和华求你按我的公义，甲我心中的纯正判断我。愿恶人的恶断绝，愿你建立义人，因为公义的上帝查验人的心肠肺腑。上帝是我的盾牌，伊拯救心内正直的人。上帝是公义的审判者，阁是天天向恶人发怒的上帝。若有人唔回头，伊的刀必磨紧，枪必上弦，被办妥当了。伊嘛预备了杀人的器械，伊所射的是火箭。试看恶人因奸恶而孤老，所怀的是恶毒，所生的是虚假。伊挖了坑，搁挖深了，竟然落伫家己所挖的陷阱里。伊的毒害必临到伊家己的头顶，伊的强暴必落伫家己的脑袋顶。我要照着耶和华的公义，称谢伊，高颂耶和华至高者的名。